主料，南瓜泥150克，辅料，黑芝麻屑、白芝麻、糯米粉，准备时间10到20分钟，制作时间10到20分钟，南瓜切片上桌蒸熟，趁热加入糯米粉，拌成团，取一块面团，扁，放上适量黑芝麻屑，收口包好，放入白芝麻中，滚上芝麻，稍微扁成饼状，锅中少许底油，放入饼，小火煎至两面金黄成熟即可。烹饪技巧，糯米粉边加边拌，直到可以成团即可，要趁热加面粉，因为家里有人要控糖，外加这个南瓜本身就很甜，所以面皮里没有加糖，一般可以加20-30克的白砂糖调味。黑芝麻屑超市有卖的，实在不行偷懒的办法就是把家里的黑芝麻用很少的开水冲开，成团就可以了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